咳嗽不是病，咳起来要命。好，下一页。咳嗽分很多种，干咳可能是过敏或咽喉刺激，湿咳要排痰，小心肺部感染。噎咳会不会是气喘？胃酸逆流，买错药只会让你的咳嗽更持久。3招教你怎么跟药师正确沟通。第1招，症状多久了？短暂刺激还是咳不停。第2招，有没有痰？什么颜色？白色、红绿色还是血丝？第3招，什么时候咳最凶？白天、晚上还是运动后？咳嗽千百种，别自己乱猜，直接问药师，比瞎买快更多。我是常进药师说出你不敢讲的医药秘辛。